看怎么使用。对，我们摸3秒之后，它是用我们一般都用标准模式去洗它，我们再按启动，它都是触碰的。对，摸它3秒就好了。摸3秒。听到等等等等，我就是开机了。然后现在在旋转的过程是在称你的衣服重量，衣服多就水就多，衣服少水少。对，水有开吗？0.8，这个8秒钟干嘛？我们习惯的话，就是因为它多一个这个步骤，就是说这个时间点我们先起来，我们要去放洁净跟软巾，对，好啊，如果你已经放好的话，就把它拉起来再盖下去就好了。好，这个时间点它水就等下就进来，还有一个安全锁。锁住，拉不起来，水位什么都不用调，它全自动就对了。对，除非你有用其他的，比如说快洗，或者是说我们要加强我们的力道，你再去切换它。一般来讲都用标准去洗就好。它这是不是有自动起槽啊？对，没错，超起劲，超起劲嘛，用切换的，去买个小苏打粉之类的那个，我们卖场有在卖，专门在洗槽内的，3个月洗一次就好了。除非我们有一直在洗比较脏的东西的话，我们在1个月2个月后再用。好，水位进来正常，我们关机一样，碰它3秒，这样就关机，我们手再打开。好，一样，这个时间点就结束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开机，一样，我试脱水。好，现在我们脱水的部分，它可以设定最多9分钟，我们测试往3分钟就好，启动。有没有听到 K 一声？就是上锁。所以它是触碰式面板。没错，全部都是触碰式的。有没有听到水流声已经排出了？现在要测试它稳定度，然后它旋转，旋转到最快的时候测试刹车，刹车的部分看有没有问题，或者是在旋转过程中有没有听到异音。你们那一台旋转的时候会有很大的声音？对。蹦蹦蹦蹦啊！衣服扫也这样吗？对。衣服扫会。会。刚买来之后也会有声音吗？对啊。对啊。刚买来脱水就声音了。就是之前就这样，然后他就是拍他那个操作过程嘛，然后他这时候他没有调水平调好，我问他说你没有调，他说没关系可以用，就他就用。就是不用设定，如果要设定如果例如毛毯就要设定。对，等一下，我那个等一下再教。好，这是洗衣服。好，他先。没有调整。没有啊，就没有。没关系。然后你看啊，他等一下就。等一下就。然后我吓一跳，吓死我了，然后就一直有问题，然后一直不得安宁，然后找委员长也是一直这样。他的机子有问题啊。对啊，然后可是来就是一直说我们操作不当，2年而已。哇，那台很新呢。对啊，我后来就觉得不行，一定要换掉，因为他会跑，你知道吗？我会很怕。怎么会这样子？对啊，这样不对。对啊。这样不对。我不是说怪谁，只是问题我们要找问题。没有本身机子有问题，应该他们要换一台给你的。结果他就没有，都完全不理我们。没关系，我们现在1个星期内，你有问题跟公司说，公司会来看。好。如果真的有问题，非人为因素，我们是1对1兑换，所以才叫你把箱子留着的。这台就如果有问题，这台就是包回去，然后一台新的上来。好。OK， 这样很稳定。好，谢谢。这动这都声。对。应该这才正常啊。对头壳较尾惊到要死，我就用了2年也。现在我们测试刹车已经到最快了。启动刹车同一个，它是慢慢刹车，不是像以前传统是直接卡死的。对。好，这样就 OK 了，正常。有没有听到这个声音？就是打开的。好。一样是油压式的，你这个尽量卖大来。卖大力就。对。你那台嘛同款吧？对，我那一样的。关机3秒，就好啊，你当智能使用啊，这电管再超1个星期就要拔掉。好。